大家好，我是 Anthony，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这期视频，我们来聊一个相对轻松的话题：为什么电视剧《新三国》如此抽象？如果你在评论区里看到扎聋自己的耳朵，接着奏乐接着舞之类莫名其妙的话，那么这是网友们正在玩新三国的梗。这部拍摄于2010年的电视剧，在10几年后反而爆发出长盛不衰的生命力，的确是一个非常有趣的现象。在10几年前，中国影视行业掀起了翻拍4大名著的浪潮，结果这些翻拍都没能达成超越央视版的目标。如今新版的《红楼梦》、《西游记》、《水浒传》几乎都销声匿迹，然而新三国却始终保持着热度，并源源不断地为网友提供各种抽象化和乐子。这当然离不开 B 站上2位颇具才华的博主的在创造。他们从这部剧里挖掘出了娱乐性和喜剧效果，创造了一个新三国宇宙，并掀起了一场以调侃、吐槽为主题的狂欢。可以说，新三国凭借一己之力养活了不少影视吐槽区博主。而且神奇的是，哪怕这部剧已经被这么多博主逐帧吐槽，大家依然能从里面源源不断地挖出新乐子。新三国的抽象，首先就来自于它那种理直气壮的粗制滥造和荒诞感。剧里有大量前后断裂的逻辑链，比如诸葛亮排兵布阵时经常自相矛盾，前言不搭后语；再比如曹操败兵必胜的兵法显得非常没逻辑。同时，剧中充斥着大量无厘头的台词，比如说出无名、吓汝一跳、插出去，还有一对笑面虎、两头乌绞杀这种莫名其妙的俗语。编剧还毫无违和感地塞进了大量穿越元素和不合逻辑的情节，比如东汉末年的曹操会吟诵起19世纪德国诗人海涅的名句，三顾茅庐时张飞把诸葛亮的茅庐给烧了，刘备却不让救火等等。面对这样一个漏洞百出、粗制滥造的电视剧，大家普遍的共识是，他用廉价的厚黑学和办公室政治，消解了《三国演义》原著中的信仰与崇高。那在今天的视频里，我们不会单纯的玩梗，而是想和大家聊聊我对这种解构以及对那段历史的看法。那好久没有做历史与社会这个系列的视频了，我会把今天这期视频放在这个列表内。如果你有任何想找我探讨和咨询的话题，都可以联系我的邮箱预约。首先，我们说新三国之所以能在今天的互联网上源源不断地提供乐子，成为一个抽象梗宝库，最根本的原因在于，它粗暴且彻底地解构了《三国演义》原著，以及大众潜意识里的那些崇高的中国古典价值观。在新三国的叙事逻辑里，几乎所有的阵营都被笼罩在厚黑学和权力斗争的阴影之下。首先，我们需要理解一个问题：原著和央视版《三国演义》究竟构建了一个怎样的道德宇宙？《三国演义》无疑是以刘备阵营为主线的，但作者拔高刘备集团的手法，并不是简单的给他们开主角光环，或者让他们百战百胜，而是赋予了他们一种绝对的道德上的普遍性，是具有对一切人的道德感召力的。如果强行类比康德的道德哲学，那就是一个真正的道德法则为什么值得人们的尊敬？因为它具有对一切有理性者的普遍性和必然性。也就是说，这种准则不仅对你适用，也必须对所有人都适用。在《三国演义》的宇宙里，刘备的仁、关羽的义、诸葛亮的忠，就是这种定言命令。这套精神内核不仅是蜀汉集团内部的凝聚力，它更是整个三国宇宙的最高法则。作者为了证明这种道德法则的普遍性，编排了一个极具隐喻色彩的经典桥段，就是诸葛亮仅仅讲了几句忠义的大道理，就让王朗羞愧而死。这不仅不是历史，而且也不合逻辑。作者之所以安排这个情节，就是要突出连王朗这种反派人物，在潜意识里也受制于刘备集团所代表的那套道德真理。诸葛亮的话语就像是一面巨大的道德照妖镜，直接引发了王朗内心无法调和的道德崩溃。如果王朗是一个纯粹的马基雅维利主义者，完全不认同这种真理，他大可以一笑了之。他之所以会羞愤交加而死，
恰恰证明了蜀汉政权的价值观是连敌人都无法否认，并在灵魂深处感到敬畏的真理。这也是一种常见的写作手法，在一个故事里，作者最推崇谁，就会把谁的价值观上升为这个宇宙的自然规律。你不服从它，即便你是物理层面的胜利者，但你在精神上会被彻底毁灭。然而在新三国里，这一切都被彻底解构了。刘关张三人看似是兄弟，实则不熟。刘备的虚伪和假仁假义暴露无遗，他的眼泪和表情更像是一种职场 PUA 的手段。原著中的关羽虽然也孤傲，但能够让人感受到一种鲜明的人格魅力。但在新三国中，关羽的孤傲被放大成了一种病态的自恋和狂妄，他几乎从不正眼看人，无时无刻不在鄙视着别人。你看不到他对于自己身边人有最基本的尊重，给人一种无法沟通的感觉。张飞则被新三国塑造成了一个只会大呼小叫、毫无头脑且热衷于杀人的白痴。至于诸葛亮，在这个团队里简直像一个受气包，从头到尾都在遭受关张两人的排挤和刘备的暗中提防。这导致了一个荒诞的体验，那就是在央视版《三国演义》中，关羽张飞之死是一个让许多观众感到难过的情节。然而新三国成功地治好了观众的伤感，当大家看到这两个人死了的时候，纷纷鼓掌叫好。新三国声称要还原历史真实，然而当他把所有人物都还原为赤裸裸的尔虞我诈，他也就彻底解构了原著中所蕴含的那种悲剧感和美学体验。观众们之所以吐槽这部剧，很大程度上也因为潜意识里依然认同着《三国演义》所确立的那套关于忠义和民本的价值坐标。相比之下，央视版《三国》的演员们的确把那种忠义精神演活了，他们极具人格魅力的表演，在极大程度上替这些历史人物，也替这部小说遮蔽了阴暗面，他们完美契合了中国人心中对英雄的渴望。观众们也正是本着原著的这种精神和去批判新三国的。然而，如果我们真的回看三国那段历史，可能会发现一个非常讽刺的真相，那就是刘备集团的形象本来就是出于各种政治和现实需要被强行涂抹出来的。尽管粗制滥造、逻辑混乱的新三国用庸俗的厚黑学来取悦观众，但它却在很多地方歪打正着地撕开了这层历史滤镜，反而更加接近历史。比如在央视版和《三国演义》原著中，关羽被塑造的温和儒雅，虽然带着傲气，但整体上是一位有人格魅力、让人愿意去追随的统帅。新三国的关羽则是傲慢到了极点，毫无沟通能力和共情能力。这当然不是真实历史上的关羽，但可能比原著要更加接近。《三国演义》将关羽的失败归结为糜芳等人的投降和背叛，但事实上，当孙权到达江陵，几乎所有的荆州官吏都立刻表示愿意效忠孙权，投降的毫无心理负担。《三国志》对关羽的评价是善待武卒而骄于士大夫，也就是说，关羽比较善待和体恤基层的士兵，但对待士卒及官员们是傲慢的。然而，我们有理由怀疑，即便是这个评价也是有所美化的，因为当关羽手下的军队听到后方被袭击，在未经任何战斗的情况下就四散而逃，毫无斗志，最后关羽身边只剩10余人追随自己，可见这个善待士兵也是有问题的。一个高压、傲慢、缺乏基本尊重的领导，在面临危机时换来的必然是集体的背叛。新三国将关羽刻画的极其傲慢，反而无意间还原了关羽的致命缺陷。再比如张飞，原著和央视版可以说极大美化了张飞，把他塑造成了一个粗中有细、嫉恶如仇、对普通民众有同情和善意的猛将，而对他的虐待倾向则大大淡化。这导致观众看到张飞因为鞭打下属而被部下杀死的情节会感到伤感，觉得这是因为张飞太过于思念关羽，想为关羽报仇，才导致情绪失控的。但在真实历史上，张飞的性格极其恶劣，《三国志》称他暴而无恩，没有证据表明他是因为要为关羽复仇才向下级施压的。事实上，
他就是单纯的具有虐待倾向，习惯性的把部下打得皮开肉绽，而且打完人之后，还要把这些满怀怨恨、受尽折磨的人留在身边做贴身护卫。连刘备都屡次警告他，但他依然我行我素。在《三国演义》中，刘备集团被打造成了仁义之师的道德标杆，其核心成员绝不能有道德上的根本性污点。如果如实描写张飞视士兵如草芥，随意虐待，那么刘备集团的虚伪就会彻底暴露。而在这一点上，新三国的改编产生了一种奇特的效果。新三国彻底去除了那层可爱莽汉的滤镜，把张飞塑造成了一个暴躁嗜杀的白痴。这固然是对原著人物的一种降维解构，真实历史上的张飞虽然暴躁，但显然不是白痴。然而在当下的互联网语境里，这种改编却意外地促使我们站在一个更接近现代人权观念的视角去审视这一事件。当观众看到张飞被范江、张达2个副将刺杀时，没有人会感到小人暗算英雄的遗憾，没有人会共情刘备和张飞之间的兄弟情谊。相反，观众瞬间共情了那2个副将，并立刻联想到了现实中那些暴躁无能却又喜欢职场霸凌的领导。他让观众意识到，如果一个人真的穿越回了三国，他不太可能成为刘备的结拜兄弟，而更可能成为那个无缘无故被张飞虐待的下属。在这个现代视角的审视下，2个副将的刺杀不再是卑劣的背叛，而是弱势者被逼入绝境后对统治者的正义反抗。至于刘备，新三国把他塑造成了一个虚伪厚黑、满嘴仁义道德，实则全是算计的黑社会老大。而历史上的刘备确实也是个厚黑学的高手，并不像原著那样总是具备道义上的优势。吴书记载了关羽和鲁肃就荆州问题的谈判，鲁肃严厉斥责了刘备的贪得无厌、背信弃义，关羽被说得哑口无言。以关羽为人的傲慢，对于这种指责都没有任何反驳，可见确实连自己都觉得理亏。而刘备以厚黑和欺诈手段占领益州后，也曾许诺和放纵手下士兵大肆抢劫。新三国对刘备虚伪和假仁假义的刻画，反而更加贴近那个弱肉强食的军阀生存逻辑。在那个时代，诸侯们比拼的其实是谁更没有下限，谁能更彻底、更冷酷地汲取民力和榨取财富。所谓神机妙算和雄才大略，在真实的权力游戏里，往往比拼的是谁更能毫无底线地撕毁契约，谁更能毫不留情地把底层百姓当成纯粹的消耗品。《三国演义》这套叙事体系和道德观念，其实是建立在一些经不起推敲的命题之上的。为什么蜀汉的天命就是毋庸置疑的正确？为什么坚持心怀一个腐朽的汉朝，在道德上就天然高人一等呢？因为这套尊流的价值观并不是三国时代的人自己定下的，而是在中国历史的后期，尤其是宋明理学大兴之后，统治阶级为了稳固自己的权力，要求臣民于忠而强行塑造出来的思想钢印，是一种政治宣传的手段。他们需要民众相信，哪怕皇帝在昏庸，朝代在腐朽，你也必须鞠躬尽瘁，死而后已。比如我们可以看到关羽在中国历史上逐渐被神化，与皇权的推动脱不开干系。首次让关羽以伽蓝护法神的身份走上神殿的，就是横征暴敛、穷奢极欲的隋炀帝杨广。昏庸无能的宋徽宗赵佶4次给关羽封号。明神宗朱翊钧纵情声色，导致明朝恶殍遍野，为了消除民间的怨气，封关羽为挟天大帝。到了清代，晋偃关系以维护关羽神性的，是以高压统治著称的雍正皇帝。而最终把关羽的封号推向登峰造极的，是在内忧外患中束手无策，清朝濒临灭亡的光绪。这些狂热包装关羽的帝王，要么是暴君，要么是昏君，要么是即将亡国的末代之君。当一个统治者缺乏政治认同，而民怨沸腾的时候，他最害怕的正是民众的不满。暴君和昏君们极其需要一种精神麻醉剂，他们把关羽挑出来，
无限放大他身上的忠义二字，使其成为一种对臣民的精神枷锁，并且巧妙地把对朋友的义气等同于对主上的忠诚。说到这里，我们似乎把那段历史彻底解构成了令人绝望的黑暗森林。那么，在那个黑暗的时代里，到底有没有一丝属于人道主义的微光呢？我觉得有，但这种微光并没有出现在那些被小说捧上神坛的英雄身上，反而常常体现在丑角和反派人物那里。下期视频我们就来继续探讨这个话题。今天的视频就先聊到这里吧。如果你有任何的困惑和问题想和我交流，直接联系我的邮箱就好。比如你希望和我讨论某篇文章、某段话、某个视频、某种社会现象，或者你的日记，都可以提前把相关的文本发给我，我会在正式交流之前读完。或者你希望和我讨论你的人生经历、困惑和情感，都是可以的。如果你对隐私性、安全性、付款和通讯方式有任何疑问，也请及时告诉我。如果你无法付费或无法加入会员，也请联系我，我会提供其他方式。详情请参考这张图片。我会把这期视频放在历史与社会这个列表内，同时也推荐大家去看我这个列表内的其他视频。感谢大家的收看，再见。